也许在铁口的地点，在你的身边，在你的梦魇，如果看见他，请别害怕。什么？可不可以让我感受一下？看在我们对彼此都放心不下，就算一阵风一变，也一个眼神的触碰都好啊。而他，可不可以请你给我回答？只有被遗忘才算走到终点吗？就算有遗憾，也只能永远的留在昨天，怀念。他也许在铁口的地点，在你的身边，在你的梦魇，如果看见他，请别害怕。什么？可不可以让我感受一下？看在我们对彼此都放心不下，就算一阵风一变，也一个眼神的触碰都好啊。而他，可不可以请你给我回答？只有被遗忘才算走到终点吗？就算有遗憾，也只能永远的留在昨天，怀念。他也许在铁口的地点，在你的身边。